老司机都知道的一段常见车辆故障诊断的顺口溜，不仅朗朗上口，还非常准确。热车抖节气门，冷车抖火花塞，上坡抖茶涡轮，加速抖茶半轴，烂路抖茶减震，平路抖下摆臂，高速抖动平衡，起步抖离合器，刹车抖刹车盘。我们来逐句解释是什么意思。热车抖节气门，车子热车后怠速不稳，很有可能就是节气门脏了。车子怠速时，节气门是关闭状态，旁边缝隙比较小，如果积碳过多，就会阻挡发动机进气，导致发动机进气量不足，也就会抖动怠速不稳。冷车抖火花塞，火花塞积碳过多或间隙过大，导致点火性能不足，在冷启动时会启动困难抖动。上坡抖茶涡轮，车子爬上坡时扭矩需求大，特别是涡轮增压车型，压缩比一般都会比较低，需要涡轮增压介入增加进气量。如果涡轮增压器损坏或泄压，那发动机就无法增加进气量，扭矩无法满足，车子爬坡就会异常抖动。加速抖茶半轴，半轴是连接差速器和车轮的动力传递部件，它在高速旋转时需要保持平衡，如果半轴磨损或弯曲，就会导致旋转时失去平衡，还有动力传递不均匀的情况。烂路抖茶减震，减震器的作用就是减少车身的颠簸，如果在烂路时异响严重和抖动异常，那可能就是减震器损坏或老化漏油的情况，也就失去或减小了避震的作用。平路抖下摆臂，下摆臂是悬架系统的关键部件，与车子的操控性、舒适性、稳定性直接相关。球头松动或脱落，还有衬套老化开裂，都会影响下摆臂发挥。方向跑偏、异响、操控不稳、刹车点头异常，都有可能是下摆臂原因。高速抖动平衡，轮胎如果出现不平衡，那转动起来就会跳动量增大，速度越快，跳动量越大。低速时有减震系统，避震感觉不出来，上了高速车轮转速快，减震系统压力增大，就会把震动感传递到车身。起步抖离合器，离合器的作用是中断和连接发动机与变速箱动力。车子在停车未行驶时，离合器是分离状态，所以传动系统是中断的。当起步的一瞬间，离合器就会贴紧，把发动机动力传递到变速箱上。如果离合器磨损严重或贴紧的力度不够大，那就会导致动力传递不均匀，那就会异常抖动。刹车抖刹车盘，刹车的原理是依靠刹车片加紧摩擦刹车盘，依靠摩擦的力度来减速或刹车。如果刹车盘被磨损的不均匀，或者是刹车盘与刹车片之间卡了异物，那踩刹车时，刹车片摩擦刹车盘时就会受力不均，也就会引起异常抖动。各位老司机们都记住了吗？如果担心记不住，那先点个收藏，以后慢慢看。